王的女人，谁敢动？作者：拈花惹笑，演播：一刀苏苏，一种侃侃，后期制作：千雪。第1088集。那个，凤老妹。堡主有几分为难。小姨说的话似乎也不是完全没有道理，我们再看看。堡主，我累了，我要回去歇息。陈小姨凝视着堡主的眸，一脸委屈地说道。不可。堡主还没说话，凤九儿的声音就再次响起。要是离开了地牢，或许你又有借口了。凤老妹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堡主看着凤九儿，浓眉紧皱。一方面他是相信凤九儿，但另一方面他现在是极其不希望陈小姨出事，不希望自己的孩儿出事。凤九儿再将小奴的晚膳放在鼻尖前一闻，气息顿时低沉了不少。堡主，我几乎能够肯定，这毒药与杀害梁家12口人的毒一样。我们进来的时候只有小奴和陈小姐在，小奴定然不会给自己下毒，所以毒是陈小姐下的。刚才陈小姐也说了，她并不想杀人，只是想吓唬小奴，让小奴说出真相。这也等同于她亲口承认她下毒的事实。陈小姐，不知道你是否能解释一下，你为何有这种毒药？凤九儿的话让陈小姨哑口无言。她本以为只要自己死口不认，凭着自己的肚子这一次一定会蒙混过去，却不想这女子能闻气味变毒药。什么毒药？那只是一般灭耗子的毒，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你可以继续否认，堡主也可以不相信我的判断，但只要将毒药拿出去对比，或是让南蛮堡内的大夫看看，便能真相大白。陈小姐，你这是要自己招呢，还是继续浪费咱们的时间去查呢？你要知道，纸并不能包住火，你杀人的真相迟早都会水落石出的。凤九儿嘴角依旧微微上扬，眼底的杀气却很浓。原来真的有如此狠心变态的人，为了一己私利杀人全家，连孕妇都不放过。小姨，事情真的是你做的？堡主眉心紧拧，完全不知所措。陈小姨抬眸看他一眼，立即错开目光。在他深吸了一口气，还想要再说话的时候，凤九儿低沉的声音再次响起。堡主，我知道你心里的顾虑，但你能体会到梁家三兄弟的感受吗？特别是三良，他连自己的孩儿都不知道是什么模样，便永远失去了。若是到了这个时候，你还偏袒这个女子，你何以服众？堡主眸光有几分闪动，却还是将陈小姨放了下来。啊，堡主！陈小姨揪着她的衣袂，哭丧着脸唤了声。堡主却不为所动，抬起眸深吸了一口气，低头之时他的气息冷冽了不少。小姨，事情是不是你所为？最好从实招来。堡主。陈小姨牵上堡主的手，摇摇头。不是我，我是被陷害的，真的不是我。堡主，你再给我再大的胆子，我也不敢做这种事情，你说是不是？我真的是被陷害的。那你说，你的毒究竟是从哪儿来的？小樱桃沉声问道。对于杀人全家的陈小姨，小樱桃也恨不得堡主立即将她处决，但现在关键是陈小姨的背后究竟是谁？那人与他们有关系吗？凤九儿怀疑自己的人中有内鬼，邢子周知道，小樱桃肯定也知道。
小樱桃也希望能早点揪出内鬼，好让他们以后也能放心做事。陈小姨轻轻靠了过去，靠上了堡主的手背，回头看着凤九儿和小樱桃。毒药是我在药库偷来的，那明明写的是耗子药，我不知道毒死梁家全家的是耗子药。堡主，视线回到堡主身上，陈小姨直接扑到他怀里。堡主，我什么都不知道，我真的……堡主，我肚子不舒服，这次是真的啊，真的不舒服。难道说我们的孩子他也受惊了吗？堡主，眼看堡主有几分动摇，凤九儿蹙了蹙眉，沉声问道：堡主，若是事情如同我所说，你会怎么做？堡主对上凤九儿的目光，深吸了一口气，突然伸手将陈小姨推开，将她压下去。啊，堡主！陈小姨顺势倒了下来，她摸着自己肚子，抬眸一脸不敢相信的看着堡主。你居然敢推我！你居然敢！堡主垂眸一看，既心软又心痛，但他最终还是没有过去相扶。他没事，一点事也没有。凤九儿垂眸看了一眼，摇摇头。敢串通大师，让你相信他能给你生小孩，甚至为了坐上夫人的位置，杀了十几口人，他怎么可能有事？凤九儿冷冷一哼，收回视线，看着堡主。抱歉，堡主，刚才我骗了你，陈小姨根本没有怀孕。我这么做，只是想试试，若你知道她怀有你骨肉之后，会不会偏袒她，无视她的过错。还好，堡主没有让我失望，没有让整个南蛮堡的兄弟失望。你说什么？她没有身孕？是，而且她哪怕真的怀上了，也未必是你的骨肉。凤老妹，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堡主一双眼珠都快掉出来了。凤九儿抬眸往外看了一眼，轻声道：乔木，带人进来吧。守在外面已经有一段时间的乔木带着人走了进来。今天他在北阁做事，听见了一个特大消息，便将人带了过来。乔木走在前面，后面跟着三个人，中间一人是被压着往前走。堡主回头看着进来之人，气息低沉的想要杀人。乔木退到一侧，两个兄弟将一个高大男子压了过来。男子抬眸看了堡主一眼，主动跪了下来。堡主，不是我，不是我想要的，是小姨的勾引我，我也是迫不得已与她一起。堡主，不要杀我，我真的不是有意的。小姨她勾引我，她想尽快怀上孩子。对不住啊，堡主，真的对不住啊。男子弯腰用力往地上磕头。堡主，对不住，并非有意的。请您继续收听下一集。